豫西某地第83集团军某旅野外训练场上，一场驾驶专业考核正在进行。驾驶员杨文强熟练驾驶战车，先后通过多个障碍，顺利通过考核。之前进行的复杂路段驾驶，一遇到障碍我就容易紧张，老是出错。后来通过在旅里的模拟训练室反复练习，慢慢的我就找着了感觉，掌握了技巧，成绩也很快就提上来了。在我左手边就是刚刚杨班长讲到的模拟驾驶训练舱，通过这个窗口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空间大小、操作按钮等等都跟实际的步战车是相差无几的。引入模拟训练是这个旅借力科技手段提升训练水平的创新举措之一。他们针对合成营体系构成复杂、时装训练制约因素多等矛盾问题，先后建成包含装甲兵、炮兵、防空兵等多个主战兵种专业的17个模拟训练室，让官兵不出营门就能展开从单兵专业到协同指挥等多个科目的训练。枪击从现场队形搜索前进。在这个旅 VR 模拟训练室，班长刘宝兴利用课余时间带领班组成员借助 VR 设备展开班战术训练。结合去年演习中存在的问题和不足，他们在复杂多样的战场背景下，通过不断练习、反复磨合，提升班组协同作战能力。利用这种模拟训练的方式，我们的官兵可以在不断的试新试错、总结复盘中，找到突破训练瓶颈的方式方法，再通过实兵实装训练加以验证和巩固。这样一来，不仅能够实现弹药油料的低消耗高收益，也能有效缩短官兵战斗力的生成周期。那么如何组织装备的起封，对于我们能否在高原环境下遂行好装备返航任务至关重要。除了搭乘部队科技创新的顺风车，这个旅还注重激发自主研究的动力源。在该旅技术人才工作站，技术干部郭少聪正带领团队成员围绕即将展开的高原驻训演习，就低压缺氧环境下怎样保持发动机动力、如何对雷达进行高原适应性改造等方面的问题进行实验研究。如何在任务中最大化地发挥好武器装备的性能，对于我们技术干部而言，既是不小的挑战，也是展现本领的舞台。这个旅围绕如何培养技术人才精准发力，通过建立学习教育、培养提高、任务磨砺等七类机制，设立创新团队基金专项扶持，与军地院校科研机构签订协议，为技术干部跟学培训、科研攻坚提供支持，培养出各类技术骨干300多人。基层部队的技术干部深自在基层，更了解基层战斗力建设紧缺什么、急需什么，有了他们的研究与创新，这些最新型的武器装备能够第一时间转化成为官兵们的趁手利刃。科技创新人人参与，练兵备战个个有为。这个旅还常态开展金点子汇报会、群众性技术革新等活动，把专业理念与操作经验融入创新实践，先后有近30项自主革新成果在部队得到推广应用。下一步我们还要积极探索科技加、网络加的训练模式，不断加强信息化条件下侦察监视、信息对抗、指挥控制等内容的训练，把更多先进成熟的科学技术引进到部队，运用到实战，从而推动部队战斗力建设加速升级。